各位主內兄弟姊妹，你哋好！各位熒幕前嘅朋友，你哋好！呢、这個主日我特登揀咗復活主日嘅夜間禮儀裏邊嘅福音同大家分享。有一位女大學生一直認為自己樣冇人哋咁標緻，皮膚冇人咁好，體態啊更加唔夠膽喺人哋面前形容自己。佢留一把好長嘅頭髮，但又用嚟遮住大半嘅面。行路講說話嘅時候，只係耷低頭，唔夠膽望人。佢原本對班裏邊有一個男同學有興趣，但佢始終唔敢開口同對方講一句說話。咁有一日，佢隨意出嚟行街，經過一間飾物店，店員好強力同佢推銷一款嘅髮夾，仲立即將個髮夾夾咗喺佢頭髮上邊，然之後不斷誇讚佢：啊，你睇下夾咗上去幾好睇！哇，即係啊！咁呢個少女心動，於是就買咗呢個髮夾。咁跟住佢就翻學，一路上神奇嘅經驗就係咁樣開始噶啦。呢、这個少女覺得喺翻去學校開始一路嘅過程當中，全條街嘅人一路都注意住佢頭上邊嗰個靚嘅髮夾，佢嘅心好高興。咁落堂之後，哎呀，嗰位原本佢有興趣嗰位男嘅同學，竟然主動去到面前向佢問候，對佢話：啊，平時睇你個樣子，通常都悶悶不樂，但係點解今日你咁唔一樣嘅？咁當時呢位女同學鼓起勇氣回答咁話：或者因為我今日啊戴咗一個啊好靚嘅髮夾啦，所以你先至會注意到我嘛。嗰位男同學就問：髮夾咩髮夾啊？摸下佢個頭。佢話：從你入嚟課室開始到現在，我都睇唔到你頭上面有髮夾喎。跟住呢個少女，佢去洗手間照照鏡，先發現原來嗰個早前佢想買好靚嗰個髮夾，一早就唔知喺幾時咩地方唔見咗啦。任何人都唔需要因為自己有啲時候冇自信而過於自責自己，因為冇人天生必然自信心十足。以上嘅片段係一次不經意間放低心頭大石嘅經驗。復活嘅事件同樣呼召我哋要嘗試放低內心嘅頑石，唔好放棄發現天主喺無息間嘅工作。米谷福音有關耶穌復活嘅記載，以三位女士作為主角，女士贏曬啦。瑪利亞、瑪大利亞、雅各伯嘅媽媽瑪利亞同埋撒羅麥，佢哋去覆沒耶穌嘅途中，佢哋彼此討論咁話：誰能給我們從墳墓門口滾開那塊石頭呢？誰能給我們從墳墓門口滾開那塊石頭呢？米谷福音十六章第三節。呢塊石頭可以有好多象徵嘅意義，象徵住佢哋同耶穌之間嘅障礙，如果代表他们的想法，他们接受耶稣的死亡被埋葬。这块石头也可以意味着他们和耶稣的关系结束，以及对耶稣的希望幻灭。而这一切就是那个时候所有认识耶稣的人所感受经历的。但是这几个妇女的而且确比其他男性的门徒走多很多步。話說從前，回顧翻耶穌幾次預言自己嘅苦難嘅時候，嗰幾位最親密嘅十二宗徒，硬係轉移耶穌嘅話題。而且當死亡同耶穌面對面嘅時候，呢十二個人銷聲匿跡。呢幾個婦女，佢哋前往為耶穌嘅遺體覆沒，佢哋原本都唔係好清楚，咁樣行出嚟。咁樣行多幾步，究竟有冇用？有咩意義？但係佢哋就係咁樣表現到，比其他門徒前進咗好多步，行出咗好多步。
所以最后他们不单止见证了耶稣真的经历过死亡，现在甚至可以说他们参与了见证耶稣的复活。我们抱怨生活不快乐，我们又愿不愿意为自己行多几步呢？即使我们不知道所谓的行多几步做些事情有什么即时效果和意义，还是我们依然拿着放不开我们内心那块顽石，现在举步维艰呢？有一个美国青年，他叫做德鲁·宾斯基。2013年他从威斯康星大学的麦迪逊分校获得经济学和创业学的双硕士学位之后，他跟他爸爸妈妈说他要去韩国那里教英文。他妈妈这样说，他说我们是美国里面非常传统的父母，所以你们知道啦，我们送了我的仔女上大学，然后他们拿了个学位之后，当然希望他们能够找到工作，当然希望他们回来亚利桑那州那里生活。我相信这对父母的家庭就在亚利桑那州那里生活。但是细估不到的就是阿德鲁宾斯基，他后来两年之后就转型成为网络上一位旅游短片的制作人。现在他的视频已经赢得超过5亿次的点击量。在2019年他拿到网上的广告分红是$154,000。时至今日，德鲁宾斯基已经去过163个国家，他的计划就是要去完全世界所有地方。不过他也表示过，开始过这种生活的时候其实不太稳定，有时一个月只得$1,000的收入，但有时又可以好到有$3,000。他说当时他的应变方式就是尽可能压低自己旅行的成本。听我说现在他的父母已经接受他在短时间不会回去美国生活的事实。他的爸爸妈妈早几年也都去越南、泰国那里去旅行观光，而在德鲁宾斯基去外国生活之前，他的父母从来没有离开过美国。米谷福音16:3，谁能给我们从坟墓门口滚开那块石头呢？想看见天主拿开那块你的心头大石，请你今天为你自己，为每一个爱你的人，我们尝试做些事，总之行多几步，不要只坐在那里，不要只躲起来。天主保佑各位，祝各位复活节快乐。如果想借这个机会都祝福每一位新教友复活节快乐。